英文，台语，客家，客家。这个时候要来唱一个国语，好哦，国语歌就多了。对，但是这首国语歌曲呢，有比较有一点点年代啊，少女时代的歌，少女时代的时候的歌。谁的声音啊？啊，因为你我都以为他没有开麦克风，就久久会冒出一句，好不好？真是的。哦，少女时代，对，在我们那一个年代，在你那个年代，对了，你那个时候还是少女。没有，我还在游，还在游，爸爸还在游向妈妈，对了。好了，带来这首好听的小虎队的歌曲《青苹果乐园》，送给各位，耶、yeah, ，怀念一下。